讲的是，网球要花很多钱。哦，啊，篮球嘛是啊，哇，迄一场就是迄头前的拢足济钱的。系啊，迄门票拢足济钱的。阮囝就讲做，有一天俺来去澳洲较热，你来去澳洲看，我可能行袂到。哦，坐无人机，而且啊，坐飞机啊，坐足久。无耐心啦，阮某吼，因拢去倒一个拢去做，我老爱厝。创啥？阮某饲鸡，我甲伊饲鸡，捡鸡卵。我就爱伫厝的，我刮风起。那就好啊。出国我就较足歹去。好。我听得懂。越来越厉害了，你干嘛这样？哇，那我会跟你讲话，我都台语哦。不能太深。浅浅的那个。那我要用超快速度跟你讲。没有。好，接下来谁要唱歌呢？换东东了吧？对啊。唱什么？你刚不是选好了吗？先唱。先唱台语歌。好。不然人家跟我讲手部，然后我一边录台语。黑白色。那我唱世界第一。好。世界第一。你自己念一次。世界第一顶。哦，有。对啊，有真好啊。妈妈们台语越来越厉害了。好。多跟阿北聊天，你们的台语就会进步。Low battery。哦，欧某。这是哪一个？旧头。我们去找资源了。大海的风涌，有时冷，有时平。亲爱的朋友，你着小心。人生的环境，轻接啊！无怨天，无友人，命顺命歹拢是一生。一杯酒，两角银，三不五时嘛来斗阵。若要讲我感情，我是世界第一等，是缘分，是注定，无通破目来插紧，毋惊风，毋惊雨，有情有义啊好兄弟。短短的光阴，一路就趁少年时，求名利，无聊时。千金难买好人情。哇！上现场的啦！乱临危这个，我听恁那声好，听偌爽，我今日无在唱，真正讲的嘛无声。后盖，阿伯后盖换你唱，你甲伴舞就好。我若有声，我会唱。今日袂使。叫你们清唱者，我无声就要来清唱。我讲起啊，人无声，足奇怪。啊，转来，哦。直接放就好了，那我们直接放。哦，啊，熟点。那中央再一次。这样再一次。要多啊？啊，阮咧，啊，我袂使无吹啊，袂使音乐。另开视窗咱若声。刚才讲悄悄话。讲的嘛讲真的，啊，拄啊唱歌唱煞有欢喜啊，就一直讲，甲啥一直讲伊佫无声。阿伯你讲伤济话啊。我是讲唱煞欢喜啊。哦，唱煞无紧。有同我继续唱到目屎哥拢50就开始唱。Power on. Power Bluetooth on. mode.
们的问题啊，大家都在观看，大家可以一起来留言。咱阿伯来 Q&A，阿伯在 Q&A 无？我听无。观众朋友问你问题，啊，你来回答。我呢？嘿。啊，我等一下不要回答那种。另外动作回答。来 Q&A。我啦。要唱吗？哦，可以。还可以播是不是？对，可以播。东东。有人说你很帅。谢谢。谢谢。谢谢。语气有换了哦。都没有回答。好，那你们边留言，东东边唱歌哦哈。就是我先。你刚刚说还没唱完。唱完了。唱完了，还是那么短，最好是。没有，后面都没有什么观众，就再一次。阿伯，你该做伙。我不要请。啊，你不要请我。哦。加针啊，加针一下。还是第二首歌先。好。第二首。我唔通唱。阿伯休困，阿伯讲话就好。我练车会好啦。好啊，啊不然，好啦，加针呐。第二首歌。第二首歌想唱个国语歌，给大家听看看。匹芳姐。匹芳姐是还有什么呢？阿令的 PS 我爱你。我查过，但我不确定。等一下，我怕我有没有声音。你怎么想选这首？因为最近刚过完520嘛。啊，可以。Bluetooth mode。有人说东东有没有想念老家？他刚回来呢，他刚从老家回来。还是还没？对啊，不是看连不上。没有连，没关系，我们直接放就好了。啊，有了，耍脾气哈。好像不是这个版本。重来啊。这道题还是哪个版？你刚是点这个吗？阿伯在旁边有看没有懂。看无啦。男还是女？我给。那，不然先唱。好。等下用别的程式。东要唱。那我先唱。你要唱什么？你把我灌醉。阿伯，灌给他醉，快点！城市边缘开，把车窗都摇下来，速度快一点，痛快孤单。热闹的夜赶出来，却无从告白，是你留给我的悲哀。哦，爱让我变得看不开。哦，爱让我制造伤害。你把我灌醉，你让我流泪，扛下了所有罪，拼命挽回。你把我灌醉，你让我心碎，爱也收不回。最好最坏
爱的太晚，走得太快，我的心里明白，哦，爱让我变得看不开，哦，爱让我制造伤害，你把我灌醉，你让我流泪，扛下了所有罪，拼命挽回，你把我灌醉，你让我心碎，爱的收不回。搞碰到哪里你都在，怎么能忘怀？哦哦，你那胜利的笑脸，是不是说放不下你是我活该？你把我灌醉，你让我流泪，扛下了所有罪，拼命挽回。你把我灌醉，你让我心碎，爱的收不好强哦！很厉害呢，阿伯伯啊，阿伯伯看，哦哦，我给你挂住咧，我错者。真正少年有本钱，你也是管你声，哦，真正嗯，赞。听完都醉了啦。刚刚你都没有看到家珍那个哎，我申请演出哎真。是演出，结果头一摆，我听我无听国语的，哦，这样你无听过这条？毋捌听啊，你国语歌咯，敢要唱的标准，有啦，我做兵的时候。夜色茫茫吗？一天的。中山。路边一棵榕树下，是我怀念的地方。你在唱啊？来处理哦。以早哦，啊无疫情，啊唱歌哦，袂练对，啊嘛是勉勉强强。我咧做兵的时啊，迄只要先挂出来，连唱我拢伫共教。哎，了了唱啊，啊伊在啦，我拢是咧，因为日本的演歌，那个翻译过来啊，几乎的啦。阿伯你是啥物兵？啊，你的兵刚好。你做那个点呢？我陆军啊，野战部队啊，野战部队哦。对啊，我23岁才做兵，因为我无读册，上班做，人大家拢要退伍啊哦，我搁伫厝诶。人拢剩1个月、2个月要退伍，我搁伫厝。厝边人讲，洪静啊，你免做兵啊啦。我偌有做诶，我讲那奇怪，人要退伍啊，共伊做啥啊？就是哦，尾啊，伊做兵诶甲讲，伊咧带阮去做兵诶讲，你无读册，上万甲你调去做兵。啊，迄阵毋知影，你会使去申请。啊，我退伍了。哦。
我23年在做兵，就一直甲我调，啊我会足不准的啊，人拢做兵转来，我要去厝，所以我去做兵足欢喜，我来遐带我去。嘿啊，头一工哦，我厝，来咯，饼仔饭吼，饼仔饭啦，是迄糙米，糙米你听有无？糙米，哦，有呢。哦，啊，新兵倒去，也无训练啊，巴肚袂枵啊，啊摆你涂骹，我甲咱兄讲啥？啊咱正好要炒饭互咱食，我兄讲迄毋是啦，迄糙米饭啦，迄根本就拄头仔去袂习惯，啊巴肚无枵食袂落去，到尾仔嘛爱食两碗，迄嘛炒咧拢嘛第两碗来，做兵的故事。有人说东东听得懂台语吗？他听得懂，你听得懂？做兵你都听得懂吗？略懂。哦，略懂。刚刚阿伯说什么阿伯刚有教他，阿伯刚刚说什么？你翻译没。有，刚才是教我怎么有啦，讲我做兵，伊创炒饭互咱食，结果迄毋是炒饭，迄是糙米饭。好，来翻译来这句。都当兵的时候，然后他看错了，他以为是炒饭，其实是炒米。对，对，答对。对啦，对，很厉害。就是有人在说李白唱歌啦，无声啦。阿伯无啥啦，阿伯会使讲话，袂使唱歌。明天看节目就有。对啊。刚刚阿伯有唱几首歌啦，等下再回看。那我们接着下来，家珍，最后一首，压轴。有啊，3月嘛是我讲上济啊，我有点。无声莫唱。好啦，明仔再看。啊无你清，无你清唱一条，简单的一段就好，无声啊好啦。好了，莫免讲啊。我放较低唱。若是有一天我袂记我的名，麻烦你着详细讲互我听。我懂。我要等下一句呢。对啊。名啦，真正无声。后改。我会当过来遮参加比赛，我就欢喜啊。啊，这吼直播要紧啦，后壁消费力较济，啊唱歌莫唱啦，大家要听你首歌，后摆咱来唱。啊无声啦。阿伯今天烧声了，阿伯今天烧声。阿伯最近有点感冒，我毋捌遐严重。一个月啊。我有去跑步，可能我印象中足侪年我哦。我敢就是徛倒摆，穿了伤。黄昏啊，穿着徛着1公里，感觉伤冷冷。我本来要穿5满，因为我无在外跑，啊，结果到2公里的时候，5满你听有2啊，啊穿着我徛转来就爱2公里。啊，伊厝边就讲，啊，当下无落雨啊，啊你穿5满，我讲我就惊过，伤慢穿啦。我1公里若停落来穿，我会感有比较。赶着啊。我毋是去用传染着，是我安尼知影因为年纪啊，你学倒来徛吼，迄时速拢50、60，你感觉身躯冷冷安尼就伤慢啊。佫徛1公里，就已经着着。你要来穿5满，转来2公里的呢？我足久无到。阿伯，你也有甲带恁三个去跑步好啊？你带因2个走。咱若毋捌走，你无在走。我会使去拍篮球。啊，篮球我是袂晓。我教你，我教你教。我篮球好笑，我遐不是讲啊，是篮球场。我安尼吼，迄3分线安尼牵袂准啦，啊嘛牵袂到，因为毋捌斗过啊。哦。无法度爱看袂晓。走得近的，3分线。背礼物。就错了，啦。好吗？你要唱歌了吗？我就从你有在跑步吗？来，不爱。人家说的是你要唱什么歌？ PS 我爱你。好，那个是好的。希望大家喜欢。
阿丽的歌也是很难哎。下雨天我一直过敏。我想要成为你的最美的风景，住进你的心中。我想要成为你的手，好让我从现在到以后，只有你温柔一刻不放过，恨不得把明天没收，让你永远不会变动，专注的爱着我。我爱你没有保留，我爱你就到最后。有些人值得等候，有些悲伤值得忍受。我爱你不是冲动，生命尽头反正一场空，只要你记得我们那么爱过。太好听了。我要听你手机笑容，怕未来快乐变得贵重，要是少了我，你有多寂寞，恨不得把明天没收，让你永远不会变动，专注的爱着我。我爱你没有保留，我爱你就到最后。有些人值得等候，有些悲伤值得忍受。我爱你不是冲动，生命尽头反正一场空，只要你记得我们那么爱过，太阳不会放弃天空。刚好你不再属于我，我会从不同的窗口给你拥抱。我爱你没有保留，我爱你就到最后。有些人值得等候，有些悲伤值得忍受。我爱你不是冲动，生命尽头反正一场空，只要你记得我们那么爱过。我忘不掉你第一次吻我。哎呦，旁边两个都听到快睡着了，太沉醉了。被听无，被听无，唔够赞赞赞。我听有啦，不要唱。你有听过无？唔捌。你有听过阿玲的歌哦？阿玲，我捌听伊的尔。啊，你还演了，至于我少年来歌我唱无啊。足高水呢。老歌啦，也是即马吼就较出来了。开咱的外省就迄王艺瑶啦、杨泽啦，因遮吼出来歌。啊，不是你讲国语的，你讲看觅，国语歌，国语哦你捌的，国语的哦，歌曲，歌手哦，以早的哦。即马即马的，我你感觉上少年的？我向说想。张惠妹知无？张惠妹知啦，来，张惠妹啊。周杰伦。周杰伦你当然
地你一定知。啊，迄较早来，迄四大天王迄当然拢知。来共选，不像。哎，刘德华，啊，迄个张学友，啊，郭富城，啊，佫一个啥？一个用名我才讲袂出来，李米。昌宪吼，昌宪在这里。昌宪因姐姐过婚迄天嘛，叫我前台唱啥？谢谢你的爱，昌宪因姊也叫我指点唱。谢谢你的爱。哎呀，刘德华呀。啊，遐久啊，我等嘛袂。我查歌词啊你。还无在唱啦。哎，骗不到哎，讲唱啊。骗不到，真骗不到，没办法。哎呀。刚刚昌宪哥有上来。吻别我嘛要唱。温杯，吻别。我和你吻别。哇！狂乱的夜。那无声。你会那个吗？对你爱爱爱。迄我袂晓，迄郭富城的迄伤难。迄。啊，别耶，不，啊你练一无啦，下。迄。试看卖啦，试看卖。试看卖我。迄袂晓。有啦。无啦，因年纪吼，就是差我较年纪啊，所以唱出来歌我以早拢有伫听。哎，啊吻别我就爱唱。我笑。我懂。你会晓跳啊？袂晓啦。会啦，你会晓。啊，咱叫我唱迄条冻甲咧，伊好讲阿伯啊，你咧唱一条冻甲咧，我安尼想甲你讲，毋知想讲，无迄条，我人还真不是故意的，哎，往你讲真啊，你若要无对付你也无。回味者袂晓啦。什么跳舞，进一步退一步，你了那教我袂晓，我嘛无学啦。哦，没办法，因为我。快，你们三个一起快。对你，对你，阿明给。对你爱不完。你们可以出团体的。那叫什么？好可爱，哇，是年龄差吧？你讲一个。我想想，你话最少。龚宇孙。别讲一寡啦，你声音了后，你要较大声讲者。想报名字啊，团体。阿公草孙。哦，会使。会使。我有六个孙啊，上细汉迄个孙哦，2岁3岁，哦，就教闹大，啊，伊开困，阿公哦，拢用迄落啥，互伊看卡通啦，哦。教我困哦，我拢看创卡通，有一天哦，我会甲讲哦，你要甲啥困？我要甲阿公困。啊，3岁了吼，就会教困。哦。3岁就会教困，讲能教嘛。啊，我若出面拢会讲。啊，你要甲阿公讲啥？有爱阿公啊。哦，我爱阿公。哎，对，伊拢讲有爱阿公。啊，即摆头前，我讲有爱阿公。啊，若过年时啊，逐个孙拢转来吼，叫白。有爱阿公啊，讲出红包互你。哦，我爱阿公。有爱阿公。我爱阿公。讲个。我爱啊。有爱阿公。但你若做阿公的时候，讲出。哦，就是我爱阿公嘛。你就是欢喜。嘿，啊，你囡仔你若无甲伊安尼讲哦，伊袂讲。伊看下我，啥物话无讲，我阿公。啊，请问一下，你拄仔讲是安怎无爱甲你困的原因无讲出来？哦，我再讲，我就讲，我以早哦，4月伫讨海，啊，我的面筋哦，4条，一人1条，乌迄条就是我的，我规面拢全油，我7摆面部拢乌的，啊，我迄困哦，我做船长，后壁这算讲是个耳脑机哦，拢话困较乌的，拢爱用手敲。我一工哦，头毛洗唔开，所以我规面拢全油，足奇怪的。我当开始目睭就开始流，因为目睭会死掉，天生的无法度。阿伯，你无回答你问题。你孙想法不会看你。啊，对，我。有
一天吼，我就甲恁孙讲，啊你要甲阿公困，啊伊讲阿公我甲你困，我甲阿嬷困，啊有我有伊甲因阿嬷讲，阿公好臭，都没有洗澡，是安怎哩呐？因为我枕头布啊拢出油，枕头布啊拢出油，我一礼拜佫洗一摆哦，佫出油，阮某拢家己洗，啊伊譬如我枕头布啊油会臭嘛，迄咱的面油足臭的。啊！伊骗就讲阿公无洗身躯，你无洗身躯，我袂甲你困，啊，拢去找甲阿嬷。阿公都没有洗澡，臭。啊！伊毋敢甲我讲哦，阮孙毋敢甲我讲，甲因阿嬷。啊！因阿嬷讲你哪会甲阿公困？啊！你就人也问讲你要甲怎困？你要甲阿公困啊？啊！先哪会甲伊困？伊就讲这原因。阿公没有洗澡。没有洗澡。啊！我若要出门，我就洗一摆，因为我。天光夜头毛拢油的拢烂掉啊！我要困去洗一摆。洗两摆，一工洗2两摆。点钟我就出去啊！我这面安尼摸起来哦，恁会惊死。有出油无？有出油无？我已经洗几遍啦，伊甲我伪装嘛，啊我就切掉伊佫搞，无法度啦。啊，毋过啊，譬如讲我出油嘛好无，因为你看我即个年纪面无食哦，嘛无三无四口。啊就叫油，叫油吞去啊。童年记啊，节奏食甜，啊你哪无想要？我毋知，我毋捌你照起啊。男生家己爱耍，啊，我这头毛是白，是为着来遮就节目较紧密。阿妹太诚实了啦！啊，这要紧哦。我讲一个笑话恁听，我伫遐少年新妇啊，住伫旁边的啊，甲阮阿兄的新妇啊，拢甲讲啥？阿姐啊，无你头毛留10岁哦。啊是正经，我若当时我会无你。啊，厝边头遐少年新妇就讲，这个啊，你迄无头毛无你若留10岁哦，啊为着爱催你，啊我若无来上节目，我是哦3个月才你一遍，因为你也无出去啊，啊留就留啊，头毛白啊正常嘛，啊其实哦有一天我会去变白，你互恁看。他要突然。啊人有爱变啊，我爱。真实面貌没有大家，头毛拢变啊，我期待。啊对，有人爱变来变去，啊，你金的无？我唔敢。这写得好。我这头毛若一直洗吼，洗就2个月吼，2个月了后，伊就开始伫褪色，褪甲像假真之色。伊讲啊，你头尾啊，甲人理解讲毋是啦。迄头毛染的哦，哪洗伊的，是褪色去，1个月了就开始褪色，啊人爱顺其自然，啊就是足侪人鼓励讲我去染啊，无我就想讲哦，白头毛咯，人我像为医生有你吧？王健杰，名嘛会使讲，伊嘛规了拢白，伊佫叫我遐济岁，上少嘛叫我10岁，10头毛。正确的啦。对啊。自然就好。食莫白去好啊。是啊。食少年好啊。我拢安尼讲啊。对啊，你跟少年坐在一起。对啊，人迄老岁白，我跑步咧，真正那咁新鲜的。对啊，你买的。我是慢慢早来。我们下次传一个明天早。好啦，明天早上跑步啊，晚上要干嘛呢？看红了吧？啊对，看我们吧，搞公路。那大家在宣传是明天，然后背一下自己的名字，我们就先再会了呀。来，你叫什么？大家好，我是邝子。李伟刚讲什么？声音那么好听，要讲大声。较大声。我是邝泽东。哎对。阿贝。大家好，蔡宏正，
谢谢。留言有看到，但是不会回，谢谢大家。谢谢大家。大家好，我是家珍。好啦，那我们明天礼拜天的晚上6点半，请收看三立电视台。三立电视台6点半开始，爱赶紧收看，斗咱鼓励一下。啊，我唔知有迄动力，我继续唱。对。有，好，那我们跟大家说拜拜。拜。